止鼾与预防睡眠呼吸暂停。唇舌咽功能训练是止鼾与预防睡眠呼吸暂停的有效训练。通过训练可以增加唇舌咽肌肉的强度、韧性和耐力，促进睡眠时的鼻式呼吸和正确的唇舌位置，避免舌根后坠所引起的呼吸道的阻塞。根据我耳鼻喉科工作的经验和知识，特为需要的朋友组织了一套大约10分钟的训练内容，每个动作要持续5到10秒钟，并重复5到10次，每次之间休息2至5秒钟，每日早晚各1次。训练过程要保持鼻式呼吸。在没有时间做整套练习的时候，可将动作分开练习，也能获得一定的效果。要注意的是，如果您有嘴唇、舌头和咽部的生理或病理限制，需要将动作幅度减少到自己能适应的范围。张大口发 R 的音，动作要领是口尽量张大，发声时使软腭上提，舌根压下。这时您可以看见您的悬雍垂，这是在训练软腭的力量、韧性和耐力，以致减少气流通过时产生的震动而引起的鼾声。舌前部沿上颚从前向后滑动，动作要领是尽量将舌前部顶上上颚，滑动时保持向上的顶力，这是在训练舌肌的力量。舌体抬起，吸附于上颚后松开。动作要领是舌体抬起，吸附于上颚后停至需要呼气的时候才松开。松开时有发出 pop 的声音，这是在训练舌头的位置。舌头向前方和左右上下伸展。动作要领是用上下唇将舌头夹紧，同时在训练嘴唇和舌头的力量和耐力。
紧闭嘴唇，并将吸入的空气鼓起双侧脸颊。动作要点是将上下唇紧闭，不要让空气外溢，同时可以用手指在两颊部外加一点压力，主要是训练唇部、咽部、脸颊肌肉的力量和耐力。舌尖沿唇龈沟滑动一圈，在训练时通常是顺时针滑动5圈，再逆时针滑动5圈。动作要点是舌尖用力向上顶，嘴唇紧闭，慢慢地滑动。训练的目的是加强唇部和舌头的力量和耐力。